正，皇上有旨，放了魏答应。皇上有话要问你。您这模样，还是先回去收拾收拾。 皇上迟些会亲自去永寿宫问话。走吧。小心太监。令主，小心点。令主，您听奴才跟您说，您熬过了刑罚，要死不认就行。一旦认罪就是个死，皇上回头问起话来，你也这么坚持就是了，明白吗？ 你说魏晏婉出了慎刑司，是啊，都说是皇上和公主的意思。魏答应在慎刑司受了刑，这会儿被晋中府黑自己宫里了。娘娘，咱们要去看看吗？你让颖妃跟着去伺候皇上。是。 赶紧再去添几个火盆来，宫里只有这些黑炭了。我怕这些烟大熏着主儿。我不怕熏，我就怕死，怕失重，怕什么都没有了。主儿，那我现在就去拿啊。皇上，皇上来了！皇上，皇上！ 臣妾久违见您，臣妾向您请安。朕要谢你救了庆佑。景瑟就这么一个儿子，可儿庆部也就只有这么一个嫡孙，幸亏他无事。孩子无恙就好。皇上，我们主遇世子从未谋面，却能不顾自己不懂水性就往下跳，且深秋水凉又是产后体虚。 着实难为我们主了。魏答应真是喜欢孩子的人，怎么会害十三阿哥呢？皇上，不是奴婢要为自己的主辩白，而害十三阿哥的事确实与我们主无关啊。皇上，皇后娘娘丧子，是额娘的过错，也怪臣妾从前在额娘面前念叨臣妾与皇后不睦。 抱怨皇后不喜臣妾，还屡屡受其责罚，才使得额娘莽撞之下替臣妾出气。只是皇上，额娘已经伏法，臣妾也受了刑，皇后娘娘要怎样才相信臣妾，并未参与其中呢？那你为何私下要见田氏？臣妾召见田氏，是因为臣妾头会有孕，难免慌张。 听闻田氏是宫里最老道稳妥的接生老了，才一早召见询问生产之事。臣妾哪知，后来田氏和额娘会做出那般勾当。那景嗣之死，富贵儿，是你让王禅抱去缩养的吧？皇上，臣妾与五公主何干？又与颖妃和六公主无仇，为何要与王禅抱走富贵儿？ 去谋害吴公主呢？那日景嗣欲用计换了衣裳，否则你要害的不就是永基吗？皇上，臣妾对天发誓绝无此心呐！皇上，您细想，臣妾无皇子，为何要谋害您的嫡子呢？这对臣妾又有什么好处？若臣妾生下皇子要争宠，这还说得过去一些。皇上。 臣妾没有害人的理由啊！皇上，臣妾以前是无知宫女，亏得您一手调教，才有所长进。难道您一手调教出来的人是如此心如蛇蝎吗？你要相信臣妾呀！ 锦中，奴才在。你去慎刑司看看，若问不出什么，先让王禅回永寿宫吧。遮。
给影妃娘娘请安。皇上晚安。七公主给皇上请安。皇上，臣妾想着您说了今儿要去储秀宫用膳，就带着七公主来迎迎您。秦游顽皮落了水，幸得魏答应救了他，朕就顺道过来瞧他一眼。也真是巧了，秦游偷溜出去，偏魏答应瞧见了，偏魏答应跳水救了人，真是无巧不成书。只是那个时辰，魏答应怎么会在那儿啊？皇上，自从七公主养在影妃宫中，我们主就日思夜想。储秀宫离御花园不远，我们主就盼着影妃能带上七公主去御花园玩耍，能远远的看上一眼也是好的。皇上，那个时辰正是午睡的时候，深秋里风大，臣妾再不懂事儿，也不会带着七公主去风口的地方吧。如今深秋了吗？风很大吗？臣妾不觉得呀，臣妾甚是分不出白天黑夜。臣妾只是想念自己的孩子。皇上，我们主太过于思念七公主，她已经恍惚了。子女养在别的嫔妃那儿也是常有的事。对了，胤妃给七公主起了名字，叫景元。景元。皇上，臣妾自知不是个好额娘，出身卑贱，学识浅薄。但是皇上，臣妾的爱女之心不能因为臣妾的罪过而有所缺失。臣妾对不住景元。胤妃出身高贵，也很会照顾孩子。谢皇上。景元有影妃悉心教养，臣妾不奢望能够将景元接回到身边来。但求皇上垂怜，能让臣妾再有一个自己的孩子。皇上，魏答应落了水，需要好好休养一阵子才好。您答应臣妾一起用膳，时辰不早了，咱们先回去吧。臣妾求您垂怜。皇上，皇上，求您垂怜。皇上，求您垂怜。皇上，臣妾求您垂怜。皇上口谕，放王禅回去伺候魏答应，赶快放人。快动手。